爱宝出来营业的第二天，眼神已没有了往日的光彩，一副生无可恋的样子。果然谁天天带娃谁崩溃。瑞宝和威宝在室内被关了三天的时间，一出场外就开始放飞自我，折腾福宝姐姐的油菜花。不顾危险的爬树，掉下来也不知道疼得哪里。爱宝一直熊目看两只小熊猫，根本看不过来，阻止一只小熊爬树，另外一只已经爬到顶上去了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只有两只宝宝在旁边的时候，爱宝才放心好好吃上一口竹子。屁股还没坐热，两个小家伙又跑去玩了。无奈爱宝只能再次开启教育模式，正在教育灰宝，瑞宝就从底下钻出来捣乱。正在气头上的爱宝也不管滑滑梯上的灰宝了，一口咬向捣乱的瑞宝，紧接着又教育回滑滑梯上的灰宝。一不留神，瑞宝又跑去爬树了。爱宝一天真的是忙得不可开交，怪不得一副生无可恋的样子了。要是可以，爱宝估计不想再见乐宝了吧。